帅哥，哥哥来给你的手机不要。他错一般是接待的。你好，老师。为什么这个是？衣服是你们3个人吗？街拍的。他们站。这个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叫啥名字？就他们3位吗？应该还有男孩子吧？应该有吧？没有，就他们3位吗？就他们3位。哦，我就说看那个抖音上面没有人比较少。有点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晚上你看。感谢朋友们，今天晚上是我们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瞧一瞧，是不是？好，现在这个中间那个是普错，然后这个是嘎错是左边右边，左边是嘎错，然后右边第一个是旺普，跟你们应该还有男队员吧？我看还有很多男队员呢。现场人都不多，发现现场几万人，有几万人发现有几万人应该不大吧？小县城。右边呢叫啥？叫旺博，中间是土诺，左边是嘎错，左边是嘎错。这是嘎错，等待着吧。好，他没有摄影师，这是云峰，哦，那个是摄影师，他们摄影师。那今天晚上这个他们摄影师，是吧？这个是都在成都待一段时间。啊，对，我们也是过来的。然后今天还认识了另外一个。所以今天晚上就要辛苦你们了，好好的拍一下。老师你好。对，谢谢。好。
有没有发？朋友们有没有发？有没有录下来？有录下来的同意？有录下来的同意？录下来的同意。开始喽！开始喽！开锅了嘛？开锅，开场了，开锅，马上开锅了。那也差不多有8点钟了。先过去。不用，谢，不用。你没吃饭啦？你早上都没吃，我看你早上精神。吃了，我刚刚吃了。你来的最早的第一个。跟我们说，快点！我问你到什么过去？回过来了。对，队员就过去了，8点了。Hello。哎，唱一点好。这个今天过生日，今天又大1岁了。今天又大1岁了，今天生日开始了哟！你不吃晚饭吗？马上要吃完了。晚上还要少吃点。我买了一些东西。谢谢。还有薯条啊，什么都有。等一下一定要过去。一大堆。我拿了一大箱。师傅他们、拉子他们都会来。好的，没事，他们坐我车吧，很近，就前面几百米，就2河边上一个酒吧。现在这边温度吧，说成都这边嘛，现在是13度左右吧。先拉出带头。现在温度啊，看一下，应该在13到14度吧。13度，试听。3个里面有个是四川的，其他都是西藏的。虎墨是四川的，是中间那位。
个镜头应该插一下是吧？跟这个插，哦，现在不方便呢。把那个等一下我那个插眼睛那个布插一下。等一下哦。好一些了吧？我镜头用了蜡笔布擦了一下，用蜡笔擦了一下。好多了，也3岁。我之前就发现了，但是没时间查那个。没有两个，就一个，就他们3个，就他们3个女孩子。对，主要比我他们80多。这个他们团队的男的。你好，这样站着可以吗？我先拍那个。哦，可以。就是这样吗？他们是团队过来的，他拉着团队。
大的话肯定很多个，像你像阿坝县肯定就不止3个，它人口到5-6万了，肯定就不止啊。像你小啊，肯定就少。都是民间的吧？活动队肯定都是民间的，只有那全国艺术馆那种是国家的，拿工资的跳舞的，就是艺术馆啊，什么舞团那种线上的那种，反正人也不多嘛，10多20个左右。黑色衣服。对啊，那些地方县城本来广场就大人也少啊。你看那些他们直播的一些地方嘛，好多那些县城的广场好大，都是空的没人，随便你怎么跳。那都是县城的中心。真来了，这个穿有点厚。老福也来了。这个戴帽子我不知道是谁，很少见到他，但并且他是戴帽子也戴口罩，根本就不认识。本来要耳麦开。对这个名字呢，取个木女的话，一般是女孩子多了，不可能男的多吧？我觉得肯定是女的为主。这两个来了，来了，丽丽也来了，许真也来了。你们咋会说？我不来呀？我也会。Hello。等会儿那个玩具比曲真还高。跟他说那个东西，也不是没有那么高，应该1.5米吧。跟他那个衣服的颜色是差不多。
你在后面。今天他们送的礼物有点多，应该是一个车子拖过来。那个快递好像好像不行。看看家们新来的，要那个带拿个图片就不一样，那个3个服装的。我怎么天天把球穿在身上？什么东西球？说水啊？几秒钟，刚刚。布啊，那个布好，非常好，我要花几10块钱买的，搞忘了。有2种，一个苹果的那个布，那个没买，那个太贵了，140多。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消失几天了？哎，你在外面跑啊？没有，都是忙。哦。好久没跳那个舞了，上次上了好久没跳了。太短了，这首歌2个多钟。哦，玲玲今天差点不来。玲玲她今天晚上，她陪她爷爷奶奶看电视，她说有点冷，她不想出来。那个香港那个一个黄先生，然后要送花。送2个，一个是送给玲玲，一个是给雍真。他们是筷子主播，还有一个有点高，是那个苏拉也比较高，苏拉1.79米，然后。马老师是接待工作，一般是搞接洽的。
没完，才1分57。连唱，哇，那个时间就长了，不知道几分钟，说不定8、9分钟都有可能。在同街上的那路去见。
跳10分钟，最好半个小时。连唱，像有点手电波装那种，跳了16、7分钟，现在已经7分，将近8分钟了。9分钟、10分钟、9分半、9分半、9分半、9分30秒。下了吧，下了吧。八清选，拿去的八清。
错误的动作。走了，动作跑错喽，跑错喽，跑错喽，跑错喽。我也是那个老木，哇嘞，不知道去真来了。8,000钱，昨天就说要来的吧？啊，前天。走的。啊，那个还有娃娃呢？走的，都一下。哦，在后面，这个，粉色的，粉色的。哪个？还有个箱子哦，就它，对。还有个熊。今天生日，他过生日今天。生日快乐！有点重。还有熊，哎对，这脸长得你叫条片把破了哈，还有还是好，他拍8分钟。
长，队长。做过生，他这边还去耍。你要去吗？就这边有他们团队很多都要去。哪个呢？团队多少钱？也不晓得，他们有要去有要不去，我不知道。在哪儿做嘛？就在红牌路对面，红牌路旁边那个，红牌那个市场，电子市场。在那个徐镇，在。给东西了，我等一下。他在哪儿吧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他的那个位置。黑的，这个我帮你拿。黑的，我帮你拿。这个我帮你拿嘛。好了，走，往带路走。这，在那里捞。路哥在哪里？哪里了？那里人呢？啊，人呢？路哥呢？路哥在哪里？路哥。这边。好了，我们不来了。还有那个火腿，那个肠子拿没有？还有个箱子。只有一个箱子嘛？还没拿吗？火鸡面。只有一个大箱子的那个。哦，那个装错了，有可能又弄错了。哦。哎呀，他火鸡面又没给你拿，火鸡面还有14袋那个没拿，又搞了。他一下通上箱子了。哦，有2个箱子，他没拿，没装，他没装。那就改了嘛。好，你这儿还有的嘛？还有3个，还有3个嘛？还有3个嘛？好。给我就没得箱子。啊，没有了。好。这个是找了那个，叫他们抓了那个，拿了那个棒棒糖、泡泡糖，找了一些那个小的玩具。这个也是2个，一个是那个这个白色是给那个阿郎徐峥的，这个小熊和那个，这个是春祥那个。之前我昨天买了那个，然后他们后面那个电脑还没买。这里面装了很多零食，全是零食那些，这是食品嘛，还有其他的。火鸡面没有了，还有我这边买了14袋还没拿。这还有给卓玛初、给永贞，还有一个是玲玲，他们3个在一起。还是玲玲的。这个中间那个。这个。全收的，对。我给你都装了那个，这个玩具，这个很乖的这个。这是香港那个房先生送的。他一直3月份就看我们的直播，3月21号就开始看，然后今天他应该在线嘛。他送给玲玲和那个卓玛那个雍真的，然后卓玛初是苏先生，新加坡的苏先生送的。珍珠，青稞酒，青稞的不知道名字啊。巴拿翁博啊，他们2个终于在一起站了，比高矮。
有那个箱子应该没拿，这个箱子应该装的那个，因为那边零食好买了很多，有什么都有啊，有苹果酒，这边还有2个，拿过来了，哦，还有啊，一个是5个，你看说，哎，那个大公仔你专说的，他给巴达取证，巴达取证的，他要选个大。哎，走马出在前面。这个穿黑衣服的那个，穿黑衣服的那个，这书签是送走马出的。他要的鲜花，他布置上可以用。不客气，嘿嘿嘿。到了，对呀，方便面本来也是啊，但是今天晚上吃那个精神好啊。还有一个跟永贞的，昨天喝了的，昨天请过酒喝了的啊，每天都要喝一次。等一下要唱那个3个星，要放3个星空，但那个歌的名字还是没公布。等一下，这个飞的浅色的那个，哎对。不客气，这个香港那个王先生，那里面有卡片，有纸条。好，谢谢各位。现在都我都让他装了那个玩具，装了那个小熊啊那些，这装的那个小东西还有点好看。我没电了，对，不是我那个这个没电了，这个没电了。这边子是的，我那个搞我拿个电这边拿。都是那些。永贞是。刚刚便宜秒钟都没得，算了。丽丽今天穿的还有点好看，有点像石泉黑的，咋办？她跳的舞，她有点很像舞姿，是不是啊？有点像特警错那种。有本看啊，谢谢，说的这个2瓶。那个骑摩托车的，吼，扎小学他。中间一个叫吐蕃的是四川的，一个王母，一个3个叫啥？我一下搞忘了。开头片段开头的时候已经问了。3个。
他们最熟悉的烂风，对那种风哎，你把衣服脱了。又发了，那个什么。回头发布作品的时候，帮我们艾特一下啊！哎，好，好，谢谢西藏母女。好嘞，好嘞，我知道，这个那个我关注了。好好好，这个里边，啊，哎，刚刚那个，哎，关注了那个的，我来说吧。对，就这个。好好好，我们两个都知道，就他们之前他们在会展那边的找你们都说了的。好。
哎，什么情况？明年3月份，记得明年3月份。明年3月份。这是他们团队的。哇，真足的日出的太阳，日出的地方。巴老五那时候跟我说的，有可能徐峥会去缅甸那边，他有可能去非洲那边，说不清，不知道。只是哪个知道了以后搞援助啊那些，不知道哎，去国外搞援助。这是去一些第3事件。去的葡语国家吗？葡萄牙不知道哎，他只是说有可能会去吧，他没有确定那些搞境外那个资源那些医疗服务的那些方面的，不知道，他们都不知道啊。说不定经过这次他们报道了之后，有可能去更好的地方来，不知道什么流到医院里面，是吧？不知道，有可能吧？因为这次救人那个事件，人家央视报道了嘛，肯定应该对他们工作肯定有好处，说不定可以留到成都，或者是留在承办医院也可以的，就华西的承办医院，就不用往外面跑了嘛。谁打电话呀？哎，又打电话干啥呀？我在外面耍了嘛，啥事吧？过来耍噻，在考生桥那个耍就过来。哦，对了，我今晚上可以回温江哈，我回完了我就回温江，明年再回成都。
什么茶市场啊？什么意思？现在时间几点钟？哦，9点，哇，9点30。一会儿他们都要去酒吧，那个鲜花怎么办呢？都有鲜花，怎么拿过去呢？走吧，出来干啥？走吧，出来看星星看月亮。走吧，出来考虑怎么办哦？那个鲜花，他们3个都有鲜花，怎么拿？怎么拿？明明也有新的。这新的吧。马上结束了，我唱完没得了，我也拍一点，马上结束了。没有喽，收购了就好赚了。你等会儿去不去那边？硬座啊。这个怎么办嘛？那个这么多花那么烂。他没花怎么拿呢？他的花我装不下那个。自己拿自己的啊。可以，这不行，可以太短了。下次那个。
家人们呢，谢谢了。强暴大叔不，家人们全是家人。哦，家人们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点点赞，关注，我们这个没点赞，旁边那边点赞。这个。你不点关注，下次找不到我了。咋过去哦？不陪我们去耍，结果所以把地板带上了。出去有点晚的话，就回温江，就在前面红白楼口左边，叫啥子英作华的？把戏不要去。这儿月光杯餐，不是藏餐，是咖啡餐吧？啊？大庆还有点在哪位置？肯定有小县城噻，肯定没1、2万人嘛。看的比如像就是前面走出去。啊，就是那个叫什么名来着？自己的话自己拿走啊，不要拿走。自己的话自己。近没得好远，只1公里左右都没有。要把那个玩具小。那比我自己还大。现在你怎么拿呢？不是扎这比我自己都还大。对啊，比你自己肯定大一些。只有那一个了，那个只有那一个了，我买了。我跟他说要不要，他马上就要要。再等会儿你们。哎，不是，我有个架子。你现在把东西放了里面吗？啊。待会儿把东西放铺子上吗？这个。对。对啊，待会儿硬座咋弄呢？硬座。对，先把花放回去，然后再。啊。要不要哦？没好远，我车停那边的。没事，没远，不远，就在那儿。啊，好的。永贞的也是，花也是全部拿回去。要不要吃口香糖？这个好看啊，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。哎呦！非常可爱，我这说某些有没有，那个都要配的。啊好，你东西怎么拿呢？啊，东西怎么拿？啊，你们现在一起过来。你们有你这个东西有点多。一下过来。好，等会儿过来。啊，好嘞，好。这还有个箱子，还有点很多的食品，现在带回噻。那没办法了。几度哦？李大师傅，你哪里偷来的？我的脚嘛，上来一脚。我的师傅肯定是偷来的，这么巧的一个话。担心大家绕一圈。他抓什么？你师傅都是跟着。他们回去拿放花儿那些。没有那么多。你从这儿你要绕。师傅，谁送给你的？今天有好多人去。不知道哎，去10多20个吧。哎，没来呀，都昨天来了的吧？他今天星期1他要上班了嘛？啊。我拍一个。哎，给他拍个那个。啊，我不真的。生意是有吗？在中间点嘛。那个手机呢？不错。那把它撇了吧。还有个照片儿。你撇吧，我给你拍嘛。要不要拍嘛？他们给那个拿去。哎呦，还有2个帅哥要照上，我给你们帅哥照一个。来。加了，下次要看的话就能发起去，拿起去看了。没事，这小鸡。我们这样知道吧？这样这边吗？不影响。
拍视频嘛，再拍个照片嘛。离稍显得好远的。看到你后面在拍摄，你们让一下，谢谢你们让一下啊。这个是四川的叫蒲沫，有个叫普罗。皮这个你看我这个，我这个有这个照起的。后面后面后面。不强了。是在后面。姐姐，我们俩掐中间嘛。好了吗？等一下，要不走起笑一下嘛，不激动哈。笑一下嘛。小一个嘛，还小两个，小一个嘛。只有我把取证全部收进去了，把取证全部收进去了，怎么样？我这个相机一直收不进去，相机收不进去。姐姐拿一下，姐姐我们俩一起。姐姐。手机拍嘛，手机拍。我干什么？哎，这谁的？我衣服在里面。对，这个店没在那儿照就咋子哦？店没得。等一下啊，再不笑的话，真的要照完了哦。把钱的嘛。这种我两个都给我照一张。手机就可以了，手机就可以了。后面在等。还有几个叫有四川的，好像都从内地那边么？在哪去？我看嘛，我去高邮我都晓得。那个叫王母，王母还是普沫，四川的普沫，四川的普沫，他是四川的噻。那你不说他是那个的吗？一个是本地的发青的嘛，他有最右边那个是哪个？中间那个是放在山那里看嘛。普沫。你这看的都长差不多了。哪儿哦？人家普沫刚才那个，哎，但是你说他是哪区的？而且你撇嘛，撇噻，你去不去啊？哪个帮你拍嘛？你不是你帮认识的吗？去吧，你手机我放在那了。去嘛。你拍一下。要不行。哦，谢谢，妈妈送来的，谢谢。去拍嘛，去拍嘛。没有啊，没骗你的，你想去吗？他骗你去吧，去嘛，去嘛，去。站住嘛！等一下，我们上一个刀。也不背。我等下没对等下。1、2、3。我们一拍一个只拍3个。来嘛，这几滴的，这几滴的。哦，这个眼睛这张可以了嘛？要不要这个？啊？这张比起的，这张比起的。拍了视频。我拍的视频，视频和照片都有，一样全部拍完了，全部拍了，全部都拍了，有照片有视频。下次一定来啊！谢谢。普沫有了5万5啊。四川的。没什么区别嘛，反正都是3个人嘛，有什么区别嘛？他。哎呦，然后明天早点去。
稍后我要回消息为什么？你看他们这个8期的服饰，它就是黑、红、绿，嘎，3个颜色嘎，它都差不多吧。不一样。这是去哪区的？都是哪区地区的？它的藏区不一样，哎呦呦！永正还没回去。哎，这个可以拿给他吃吧，那边。现在好了，现在都差不多都收拾好了。抱回去，然后等会儿去。喝一个。我觉得有点好溜嘛，每天晚上都见。你家里有几个花毛蛋吧？哎呀，明天卖出去。摆在铺子上卖出去。你不要太小嘛！好，看到美女了，好了，这边相机就不用拍了。